主料：苋菜600克，皮蛋100克。辅料：橄榄油、鱼露、蒜头。准备时间：30分钟到1小时。制作时间：10分钟内。食材：苋菜、蒜头和皮蛋。将苋菜用清水浸泡30分钟，加洗干净，沥干，待用。将皮蛋去壳，切粒，将蒜头去衣，热油锅，爆香蒜头，放入皮蛋，炒一会，放入苋菜，倒入上汤清鸡汤和适量的鱼露，煮一分钟即可关火，盛入碗中，上桌后就了美美享用了。烹饪技巧：一、苋菜清热，皮蛋滋野，此款菜式最适合阴虚有热的人群经常食用，但脾胃阳虚者一次量不宜过多。二、苋菜则取顶端的嫩叶，以是否容易用手掐断为判断，老鹰的梗弃之不用。炸好的苋菜用大量冷水洗净泥沙。三、购买苋菜时，手感软的嫩，手感硬的老，而且短条的比长条的味道更好。四、苋菜忌与甲鱼和龟肉同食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